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国史馆。今天要为您介绍的是《自由之歌》印刷。《鸽子与太阳》是毕卡索为1962年7月在莫斯科举行的世界裁军大会宣传所作。画面中象征和平的鸽子口衔青绿鲜嫩的橄榄枝，降落在漆黑尖锐的武器鱼镜上。勾勒鸽子张开双翅的笔触轻盈流畅，搭配明亮的太阳形象，对比下方炭黑线条呈现的混乱，寓意着和平终究到来。鸽子衔着橄榄叶的和平象征可以追溯至圣经故事。世界被洪水覆盖后，诺亚在方舟上为了打探洪水的情况放出鸽子，鸽子回来时嘴里衔着一片橄榄叶，诺亚由此得知洪水已经消退了。钟爱鸽子的毕卡索有不少鸽子的画作，也因此他获得了和平鸽之父的称号哦。